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Grayson。12月份马上就要来了，12月份因为有圣诞节，所以是全球人民购买力最强的一个月。与此同时，也是广告商投入广告费最多的一个月。如果你的频道已经开通获利，在12月份你会看到你的 CPM 会有明显的上涨，相对的，你的广告收入也会有明显的增加。在 YouTube 上有很多内容创作者在12月这个特殊的月份都会参加一个活动，那就是 Vlogmas。如果你是第一次听说 Vlogmas， 这里我来简单的解释一下。Vlogmas 就是内容创作者从12月1号一直发片到12月25号，也就是圣诞节当天。从字面上看，大家都应该看出来了。Vlogmas 内容的基本形式就是 Vlog 与圣诞节相结合的形式，但是现在有越来越多的创作者对内容形式做出了变化，做出了属于他们自己的风格的 Vlogmas。如果你对做 Vlogmas 感兴趣，你想通过做 Vlogmas 来增加你频道的曝光度，加速你频道成长，增加广告收入，那么一定要看完这期影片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我频道，我的频道主要是讲关于社交媒体以及网络创业内容。如果你对这些内容感兴趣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一定要记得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新影片通知了。那么话不多说，开始我们今天的内容。如果你打算做 Vlogmas， 那么第一件事你就要提前计划好你的内容，因为想要做好完整的 Vlogmas， 你要提前计划好25天的影片内容。你每天都要做录制影片、剪辑影片以及上传影片，这样相同的任务坚持25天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当然，如果你只是打算想尝试一下，你可以制定一个属于自己的 Vlogmas。例如，你平时更新影片频率是每周1次，那么在12月你做 Vlogmas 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每周更新3次，也就是每2天更新一部影片，这也是一个不错的挑战。这个时候你就更有时间去坚持做下去。你可以提前1周准备好你下1周的内容，你可以找到你频道里面表现好的影片话题，或者是找到12月流行的话题，这样能够保证会有几部影片表现高出频道的平均值，会带动你频道的成长。总的来说，提前做好计划是做好 Vlogmas 的重要一步。这也引出了我想说的第2个点，就是保持持续性。如果你打算做 Vlogmas， 你就要坚持做下去。就像我之前说的，你不必要给自己太多压力，你不用像其他人一样从12月1号一直发片到12月25号。你可以找到一个自己能够接受的更新频率，但是这个更新频率要比你平时更新的频率更高一些，这样你的观众就会更加兴奋，因为他们能够看到你更多的影片内容，他们会更了解你这个月是如何度过的。所以做 Vlogmas 不仅会带动你频道的成长，同时也会拉近你与观众的距离。但是如果你只是做了几期 Vlogmas 影片，然后就突然停止了，观众就会很困惑，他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他们也会感到很失望。所以做好第一步，提前计划好内容，能够保证你坚持做完 Vlogmas。第3点就是观察影片数据，因为你在做 Vlogmas， 所以在这段时间内，你有很多影片表现数据可以供你参考。你可以知道你有哪些影片表现好，观众更有兴趣观看。想要让频道快速成长的一个方法就是，如果你的频道里面有一部影片表现好，那么你就要抓住这个趋势，在观众还对这个话题感兴趣的时候，你要多出几部类似话题的影片。这样不仅能够满足观众的兴趣，同时这几部影片也会延续优异的表现。所以在做 Vlogmas 的时候，你不仅要保证内容的更新，同时你要注意观察影片的表现数据，从而发现观众的兴趣点，这样才能够最大化做 Vlogmas 影片的效应。第4点就是你要让你的观众知道你在做 Vlogmas。如果你打算做 Vlogmas， 你就要让你的观众知道你在做 Vlogmas。如果你的频道里面已经有了社区功能，你可以在社区里面发帖通知你的观众。如果你还没有社区功能，你可以在影片底下评论，让观众知道你在做 Vlogmas。这样做有2个好处。首先，第一个好处就是你的观众会知道你是每天更新一部 Vlogmas 影片，还是每2天更新一部 Vlogmas 影片，这样他们就会心中有数，知道你什么时候会更新新影片，这样能够很好的保证你的影片在一开始有一个不错的表现，这就会让 YouTube 算法推荐给越来越多的观众。第2个好处就是，这会让你的观众有所期待，他们会和你一样兴奋，会期待你的新内容。这么做也会让你的影片获得比平时更多的观看量。第5点就是你要利用流行话题，想要快速增加频道的曝光度，增加影片的观看量，其中一个有效的方法就是跟随当季流行的话题做影片。例如在今年年初，如果你能够制作一部在家如何健身的影片，那么这部影片一定会有很多人观看，因为在那个时候大家都待在家里，但是还有很多人想要健身，
所以这部影片就是他们需要的。在苹果刚发布 iPhone 12的时候，如果你能够第一时间做 iPhone 12的开箱影片，那么这部影片一定会表现非常好。所以做流行话题的影片能够让你快速吸收到巨大的流量，因为在那个时候大家都在讨论，都在搜索这个话题。在12月有很多围绕圣诞节的话题，例如有很多人都会搜索应该送什么样的礼物给父母、给朋友。如果你是游戏博主，你也可以聊一聊在圣诞节应该玩什么游戏。如果你是美妆博主，你可以聊一聊在圣诞节流行什么样的妆容。我相信不管你是在哪一个频道领域，你都能够围绕圣诞节这个主题找到很多相关的话题，因为圣诞节这个主题真的非常的大。现在我来说一下我对做 Vlogmas 的看法。首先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千万不要给自己太多的压力，根据自己的能力安排更新频率。我知道有很多人在看完这期影片之后，都会想要利用这个趋势来加速自己的频道成长，但是做 Vlogmas 是一个巨大的挑战，频繁的更新内容会给你带来很大的压力。同时在12月也是很多人一年中最忙的时候，所以希望大家根据自己的能力再决定是否要做 Vlogmas。毕竟如果你想要做出好的内容，你首先要有一个愉快的心情去呈现的内容给你的观众。如果你是一个小频道，我希望你能够调整好心态，你可能通过 Vlogmas 来带动你的频道成长，也有可能因为种种的原因，你频道表现并没有出现很大的变化。如果你认为你花了那么多时间去录制、去剪辑影片，这么频繁的更新内容就一定要获得很大的回报，那么当一部影片表现都非常一般时，你就会非常容易感到沮丧，也会失去坚持做下去的动力。所以如果你打算做 Vlogmas， 想要挑战自己，就一定要提前让自己放平心态。再来就是为了坚持做好 Vlogmas， 你就要提前做好内容计划，尽量在前期就做好话题调查以及关键词调研，这样能够尽量保证影片的表现，同时也会避免在录制影片当天会有其他情况发生，保证影片的顺利录制。至于你应该做 Vlogmas 吗？这完全取决于你。如果你认为这个很新鲜，会让你很兴奋，你想要把这个月发生的事情都分享给你的观众，那么你就可以做 Vlogmas， 这样会帮助建立与观众的联系，同时因为你更新频率增加，也会带动你频道的成长。你的影片观看量会增加，你的订阅人数会增加，同时你也会增加你的广告收入。这些就是我对 Vlogmas 的看法。欢迎大家在底下评论，你们是否对 Vlogmas 感兴趣？你们是否想要尝试做 Vlogmas？ 如果大家觉得这期影片对你们有帮助，欢迎为我点个赞。如果大家还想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一定要记得打开旁边小铃铛，我会每周更新影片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